我非常的不理解，因为它跟那种 Royce 的那个巧克力洋芋片吃起来又不一样，不知道是不是我这个品客太少，它整个吃起来很甜呢。我把这里切掉，然后再吃吃看。我真的不是很理解，好甜哦！我现在这样巧克力剩一点点。好，我现在大概知道了，如果你是蚂蚁人，然后又喜欢咸甜党的，这你可以试。但如果你真的不是蚂蚁人，然后也不是咸甜党，你这千万不要试。就像我一样，你做一个小的也没关系，真的很甜腻。好想喝水了。先这样。我试了一个这个小片的，然后它是品客比较多，洋芋片就是品客比较多，然后巧克力比较少的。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吃的。但是如果这个跟杜拜巧克力，我会推荐大家吃杜拜巧克力，这真的很甜呢，我真的不行。可以买比较趴数比较高的巧克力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又蛮浪费那巧克力的，所以我还是觉得你可以用牛奶巧克力，然后品客多一点会比较好吃。